5月30号，电影《逆时营救》在北京举办定档发布会，主演霍建华、杨幂悉数亮相。霍建华在电影中饰演的是大反派崔虎，华哥本人都说这次演了一个连自己都害怕的人。一向温柔儒雅的华哥居然演了一个会绑架小孩的坏蛋，原因居然是可以发泄自己，又可以打杨幂，基于可以打杨幂才接了这部戏，而且要跟三个杨幂对戏。这部戏一次可以打三个杨幂，真是过瘾了。而跟三个杨幂一起拍戏的霍建华也分享了自己跟三个杨幂拍戏不同的感受。他三个杨幂的状态都是不一样的，有一个是比较狠的，然后有一个是比较正常的女人的，还有一个是中间那个吧，就对，真的是比较机智的那种。机智？有机智吗？有一个比较机智的那个。造型上的，形象上的。行，这个的都蛮不一样，两个状态都是造型啊，都挺不一样。那主要是最后我输给了很狠的那个杨幂。哦，是啊。对，所以这部戏他是觉得蛮辛苦的。在电影《逆时营救》中，杨幂正是为了救被霍建华绑走的儿子，才逆转时空，一次次回到过去，最终一个人变成了三个自己。而现场真的来了三个杨幂，让男主角霍建华猜猜到底谁是真杨幂，真是眼花缭乱了呢。你们呢？有没有和我一样看花了？这部电影呢，也是杨幂和霍建华两人在《仙剑奇侠传三》之后的再次合作，两人的默契完全体现在各种互相爆料和开玩笑上。杨幂在现场也爆料华哥其实有颗少女心哦。我本来以为大家都知道，因为华哥很喜欢粉红色的，我都知道，什么他都可以点，点，给他日常的系列嘛。然后有一次我就知道他喜欢以后，然后我就有半天好像是不拍的，然后